今天刚好遇到这个钢架的师傅带着这个钢筋结构进来，哦，可以看到了，辛苦了，大热天呢，这个把今天的这个钢那个都调来了，板模都调来了，没错。接下来就要绑，基层的部分都调来了。对，所以要用你们这个大吨数的哈。这个大吨数的这个吊这个板模，还有这个钢梁，还有那个巴达哦，这些都是需要这一台哦大吊车所以接下来才能够让师傅呢这个板模这很多新的。板模就可以继续的钉这个墙壁的这两户的墙壁的板模施工上去，所以这个是板模工的前置作业。一堆这个新板模好，所以这里。有鹰架的梁都来了，木头马达也来了，然后这个是鹰架的支撑，鹰架的支撑都来了，这是钢骨的支撑然后楼地板的模板，这个是三甲板。这些是板模的对，来了不少咯，果然是要大干一场因为绑铁的进度已经到这里了，很快它12支钢筋1天就可以搞定，做完了它就可以绑模了。Hello， 大家好，今天我们继续来分享就是板模那个1楼墙壁的板模那现在师傅工人都来了，这么多的这个板工具呢，我们都要上去了好，我们请一下这个林主任来帮我们介绍一下。大家好，我们今天是在做1楼模板的外模的阻力的工作。外模的模板阻力，有人叫钉模板，其实是一样的。所以他这边先钉哈。对。所以它的板模下面都，我们今天把打嘎，就先弄一个来垫。它的做法是，我们这个是用脚材，10公分的脚材当底，我们用铁丝绑起来以后，看当做立墙的一个支撑料。这侧面看就很清楚这个是水泥，这是水泥下，这是镂空。对。它也是绑过来对，它有高度绑过来，对。所以这个钢筋是它它另外绑的。对。这个铁丝它另外绑进来这里。你看整面，这样就不用钉。对。所以这个它完全是靠绑的力量咬的，然后把板模钉在这里，然后用铁钉钉下去，钉一下，这样就一排了。好，从里面来看就是钉成一面墙，就这样。来，我们介绍一下。哇，美女模板。我的国文强啊。刚刚还在做
保养的动作。是哦，哎呀，厉害厉害哦！啊，这个昨天我们的甲柱啊，哈，对，我们的钢筋柱、甲柱，对，就开始包起来了。对，这样，你看这个，好，钉起来，这边包过去。对，所以它这边就是在这个线上哈，在这线上包起来，然后这个也包在包过来，就是这样包这个哦，对，这样就这个柱子就完整了。对。然后这边，它这边呢就是包到这一个，对，这是墙壁的线，这个墙壁，所以这个墙壁就是这么厚。对，这多厚16公分，16公分。对，向上来，然后另外柱子又另外包。对，对。现在等模板好了，等钢筋的墙壁的钢筋绑好以后，水电要配管。哦，所以那个主线盒，水电它管子要升上去，它有时候要依靠它哈。对，那才能够再继续封这个。哦，它流程大概是这样。这个哈，你看这个支撑哈，斜支撑哈，模板的它钉在这个地板上哈，钢钉，然后伸到木头去，拉住它，避免它倒掉。哎，这样就很强壮。对，对。所以这边也有一根哈。哦，那这要不然这片太大了，没错啊，太大片了，太重了。哦，好，没错。板模都新的嘞哈。对对对对。啊，多久会换新一次？还是新工地都用新的？一般新的工地会先用新的，是啊，因为这个工地比较精准。对对，比较漂亮。哦，因为它还。因为看到很多都是旧的板模啊，今天看到都蛮新的板模跟嘎嘎哈，但是新有新的好，新有新的缺点。一般怕的是这个。对啊，旧模板它那个浆就已经填掉了，对不对？填掉，对，所以它会比较平，把缝隙都填掉了，所以它会比较不会漏浆啊。新的它的缝比较大，所以漏浆会比较。第一次哈。对，你看这个浆。对，这个都有浆填满的，应该半新半旧的就好，它比较刚刚好。对。啊，这小的这叫片材，美丽要帮是补洞的，补那个万一有大洞。对，这哦，模板薄很轻的，这个1分的哈。1分的对。哦，这1分的板。它是拆下来就是那个万一板模中间有洞的哈，对，你看看断面，这个交接缝要是有洞，就用这个把它补哦。OK， 了解。来，我们过去看那边。钢筋，这个里面有专业名词吗？这个都啊，这个有专业名词叫称啊，砍呐，对，看对。台语还是国语？台语啦，台语。砍呐，哎呦，没听过，我以为这个叫支撑。这个铁的我们叫铁弹呐。哦，铁弹呐，哦，还有木头的，嘎嘎。弹呐，3支弹呐，就是支撑住的意思啦，就是铁的支撑住。所以木头的支撑就是就单纯就砍那而已啊。哦，砍呐。铁的话是因为牵手的牵这样，健仔砍呐。很像一个扶手，就扶它不要倒的意思。对。啊，所以这可以组装。哦，就这样拼上去，哦，整层的墙壁就会钉完了。这个钉高端的上面的。对，这边要有人帮忙扛这个板模哈，来给他用哈。对，这个大家分工。哦，因为这个板模到处都要马上用到，所以他们就是分工去扛到各个地方去，给他们用。
高空作业，艺高人胆大，要拿着这个粗重的竿啊，还要钉，一个人搞定，厉害了，老师傅。这个师傅拿着竿固定一下。哦，所以这个嘎嘎都要够长哈。哪一个？这个啊，哦，是啊，因为很长才弄得平。这是外墙啊，它外墙长一点没关系啦。对，就里面的话就不行了，因为里面是有尺寸的。好。对，这样就垂直了，就比较远了。第4个上去就比较安全一点，哦，就不会倒下来。去拿一下那个铁盘啊。哦，师傅去拿这个铁砍啊，铁砍做什么呢？一样支撑的那一根，哦，要不然那一根掉下来就惨了。哦，因为它钉越钉越高，所以那边就给它先再一根。铁砍了，哦，铁砍了来了，师傅，你表演这个绝密神功了，远端遥控就可以进洞，这太强了，洞那么小，做习惯了，厉害，这个各有各的那个，就像那打羽毛球的，要让它掉到瓶子就掉到瓶子，是啊，一样你这个很像，哦，这一头就钉在地板上，哦。那地板上要钢钉哦，它一定要钢钉哦。对，要不然一方面吃不进去，铁钉根本吃不进去啊。对，铁钉就可以钉木头可以了。对啊，这个地方是水泥的哈，可以。那这是水泥，要用钢钉的，大概看一下，中间的1寸半，1寸。对，那先去校正一下。这个水平仪，垂直不垂直，垂直以后确定，再把它钉下去，这样就搞定了。通常是先大概抓了，因为它这个还会调，还会调。哦，因为你有那个哈，对，它有螺丝可以调，对，可以调，就大概先抓正，就不用调那么，要不然你一面要出力，一面要调就累了。所以它这个砍设计不错哦，有像可以旋转、后退、前进，让这个水平可以往前跑、往后跑。哦，那这个砍不错，蛮好玩的。这个设计者聪明。通常做这个，对啊，我们做外面其实几乎都不会抓得太紧。对。我宁愿给它倒进去，比较好调。拉回来呢，因为你水泥灌下去哦，你再怎么做哈，它都会撑一点。对，多少还是会撑出来一点。所以我宁愿给它倒进去一点，微微的，不要抓
太垂直，它水泥打过来的时候，它打出多少会撑出来一点。对，的确，哦，这个是因为你们的经验了哈，然后我们外行人就以为垂直就好。是以调味为基准，对，调味我都这样做了，我宁愿倒进去一点点，调比较大，因为它力量比较多。对，所以你要倒进去一点，让它水泥打下来的时候，你再怎么做的时候，它也会跑出来一些，但是不会太多。所以你这旋转左右旋转是右旋往前还是左旋往后？哦，啊，握哪一边都可以的哈。对，握哪边都可以，这都双向哦，这样不错。这个坎啊，真的是板模神器啊，真好用。还有这一只长的这个水平仪也是很重要，因为那么高哦。然后它这个电梯坑还垫了两个板模哦，用这个铁的把打哦横跨，这样子不会掉到电梯坑下去，可以作业板模作业。对，你应该一个掉了，他们那边补小的啦。哦，这面墙快好，剩下的洞就是补一补，哦，用其他的小块的来补。最后用那个圆锯机锯一下来补。补洞马上就好。哦，这样快速，好，然后那边推进来就密合了。3-2下就钉完了，大概是2寸重的钢铁钉就可以了。两边同时钉，同步作业。这样马上又快一片。好，锯这个小板块要做什么？要用在哪里？台湾这个。哦。台湾这个里面一个巴达，补2块要碗。哦，巴达补2块。对，这个不够厚，不够厚。不过这个是台湾太大，这个哈利小。哈利小。就是太小了哦，用那个补大一点的哦。这个不够的地方呢，它就用这种细线接下来来介绍这个板模的门的钉法哦，因为这边之前放样在下面，这里就有斜线哦，这个就是一个门，它这边就立一个门柱，好，大概15公分，哦，15公分的这个脚材啊。因为墙壁就是15公分了哦，补墙壁就到这个地方了，所以这个模板它的墙壁就15公分，所以这个墙壁这个门片就弄15公分，哦，然后钢筋就绑在这里，钢筋
距离这个板材大概还预留个2-3公分哦，就不会看到钢筋了。所有钢筋都是包在混凝土里面的。OK， 以上就是这个板模的囊片钉法介绍。OK， 板模的进度越来越多了。真的有一样，哦，很大一片。然后今天这个板模工来了1个师傅，2个小工，总共7人做这个工程，板模工程。哦，所有的木头支撑，所以在这里铁的这个坎呐，铁的坎呐是很重要的。好，今天下午再来看一下现场，哇，成果辉煌哈。所以这边呢，第一户的门面也都好了，然后再进来看，2户中间的隔墙也好了。OK， 然后再进来看这。也有受力，这边有受力，这样这边有受力，这样就非常强壮了。哦，那同理呢，它这个支撑木呢，哈，在这里它也钉了一根钢筋，再加上一根钢筋打弯，然后绑起来，哇，这样，诶，的确嘞，很强壮。哦，好，好，我会关。好好，拜拜，亲。好，所以师傅他们刚要下班了，哦，他们都打好，都刚完工，辛苦一天了。哦，那这些板模本来昨天很多，现在用掉一大半了。哦，那这边还有很多的它的坎呐，哦，这些坎呐是
哦，像这样当做支撑，然后这样一根一根上去，哦，它的作用全部都在支撑那个墙壁。哦，所以从这里看过去呢，也是一样哦。这个坎纳很多哦，它一边墙弄了5个哦，那这边2个哦，这样就7个了。然后这边也是5个哦，那边1、2、3、4、5、6哦，所以。一户呢，它用了多少个？2、4、6、8、10、12、13、14、15哦，15支的坎纳哦，把它这个板模固定住了哦，这样子。所以这整个1楼的这个板模工法呢，大概快要告一段落了哦，因为接近完工了哦，剩下的就是。隔壁户这里还有一点点的高度，再弄过来，跟那边一样过来，这样就好了，就 OK 了 ，OK 了，太厉害了，效率增高的板模工。值得再分享一下是这两户之间哦，这个有墙壁哦，那这个墙壁我们看到它是就这样隔过来，所以这边还会再绑钢筋哦，然后跟这下面结合。那我们这里看到有一个车充哦，这个就是特斯拉的充电桩呢，也会装在这里哦。这一户还蛮不错的，把这个预先都配好了哦，可能用到的哦，以后停车停在这个空地，然后想充电桩这里就有了哦。他买那个特斯拉的套件，买车可能就有送套件，这样就可以插在这里，安装在这里可以用哦。OK。这边还有什么可以分享呢？哦，这边有很多好三角的这个梯，三角梯有上锁哦，小偷不要来偷哦，因为这是铁件，现在工地这个钢铁很贵啊，哦，铁材贵啊，所以他们因为明天还会继续来做。所以就放在这边，把它锁上。哎，这不失为一个聪明的办法。哦，有趣的锁头。OK， 好。这个板模在钉的时候，就需要到圆锯机哦。你看他们临时做一个圆锯机的台面哦。这样就可以锯这些木板啊，或者是板模啊，哦，不够的地方都来这里裁哦。所以你看，他们自己会做这个临时的桌面来补墙，这个就是他们的秘诀哦。来，各位再来看一下，这里电梯坑哦，都完工了。电梯坑哦，那它也有用坎纳去牵好来哦，支撑在这个下面的板模哦 ，OK， 然后这里也是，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大的缝的时候哦，那这大缝怎么办？就是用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个木板。这种小片的，哦，小片的，它会去背后这个这样钉好哦，当然是背后哦，就是这样就遮住了那个缝了哦，所以它这些大缝它就是这样遮的，
很多这些哦，你看这个比较大的缝，它就可能会贴这样。哦，这样水泥浆就不会跑出去了。哦，这个就是他们事后的利用这种1分板呢，去解决这个大缝。哦，这个缝也很大。对，好，以这个为例哈。以这个为例来看，这是不是很大的缝？这灌浆铁定跑出去了。可是他们钉了这个以后就不会了。哦，这样浆料，就会控制在那个墙内了。哦，好，接下来是今天板模篇的续集哦。那第2天的板模呢？这个板模它已经做那么多咯，哦，所以已经快接近完工了哦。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板模它的细节哦，它常常有这些嘎嘎这些哦脚料哦巴达，那这些巴达可以用在这些距离小缝的地方，因为它厚度都算好了，也就是这个厚度了。宽度呢，就是可以弥补小空间，然后顺便当支柱哦，否则这些都结构比较松一点哦，所以它那个柱子是这样用的哦，那个柱子就什么柱子呢？就是这里有一堆哦，这个是这个木头，它的嘎嘎哦就是这样。然后它用久了，大概就是这种颜色的，这种颜色它就是可以固定板模啊。哦，你看这呢，板模要叠起来是分散的，但是它把它加强的就是用这个，哦，这个也就是那一个新的哈，然后它的功法就是这样运用的，然后呢。我们也看到这里有小块，小块就是昨天那个工人在用圆锯机锯的，就是这个小片哦，小片2片哦锯这样，因为它这个就是把它当这个宽的地方呢，哦，这个墙厚的地方不够，所以它补上这个厚度。以后呢，它就可以当这个柱子哦，不是墙，它是柱子，因为柱子会要有一个宽度哦，对，这个宽度，所以它垫高来弄这个宽度。哦，原来如此。好，那这边我们有看到这个大窗框的钉法，它就已经这样钉起来了。大窗框，这一面就是大门进来的主窗啊，大窗这样子，哦，用这种木头，哦，这一根比较大哦，这是窗户跟门框用的，这个大概16，哦，它的墙厚大概就是16。所以是16公分的木头。那如果这个木头不够的话，就用这个钉呢，钉2根大铁钉，把它固定。哦，反正下面是平的就可以了。哦，上面没有关系。师傅接着在这边钉这个楼梯的板模。那个缺口部分把它补齐。哦，你推上去，所以算的尺寸真刚好。哦，然后再铁钉再把它钉在这个
嘎嘎，门框的脚料，这样就可以。好，以上就是整个板模呢的工序哦。它整个1楼的板模呢，大概就是告一段落哦。最后这个整个2间的这个板模呢，就大功告成哦。那今天的这个1楼板模工程